来，同学，小菜包这一件跟你们分享，你要自己 DIY 补汽车的冷媒，补漏、止漏、抓漏、补冷媒，一次完成。来，你首先要有冷媒表，还有冷媒管、开瓶器。这个开瓶器就是要开这种冷媒止漏剂，对应的开瓶器，另一头接到汽车 LDR 管的快速接头，这就是一套配备。一台车基本上，如果你不冷，就要灌2罐止漏剂。一台车灌3罐冷媒，这一罐冷媒是280克，好，你灌3罐刚刚好，满就满，好，这样你的冷媒就冷了。止漏加灌冷媒一次完成，还有保养你的冷气的压缩机一次到位，这是一个4合1的，里面有冷冻油，所以2罐加起来的冷冻油刚好是一台车的需要。冷气里面要有冷冻油，也要冷媒，这样才会冷，才会运作，压缩机才会正常的运作。好，那小菜就会装箱，很简单。好，当客人买这一整套，我就帮他装箱，给你们感受一下。好，如果你要 DIY 找我，小菜有一整套的 DIY 教学工具，免费传授给你，不会还可以问到会，保证你可以徒手自己弄，不难，很简单，不懂的人都可以。好，等一下这边我还会再塞一些纸屑，让它填满。好，那我会附上我一个名片，好，让同学喜欢可以多帮我分享。这种东西买一套的客人，他会帮我去推荐给有需要的朋友。那朋友今天有难，冷气不冷，你反而都会帮他灌，知道吗？哦，因为这一个技术你学会了，以后你的车子冷媒不冷，你还会自己补。哦，那今天电动车啦、油车啦没有差，因为冷媒是一样的，大家都会会遇到这个问题。好，那小菜本身会收集这些废纸，那我就把它挤进去，这样，然后等一下再把它这个包起来，包覆起来，就会变这样。好，这样一箱寄给你，非常干净。